做小班家的，警察推门进来我都没法解释。你们这干嘛公司？我传媒公司。他们裸聊。传媒公司的吧，光屁溜上班。哪个单位咱说正经您上班去，光屁溜的单位待着，白傻去了。我一个。净给我的徒弟好极了，有您是没看见。哎，白地狱，白屁溜，白该死！你说有这样的吗？我的徒弟早晚发视频给你清理。没有说你徒弟清实数了没有？不可能，早晚得给你清。我们说不算，一会儿猪该死一来，大傻小子一来，操！你咋那么没素质啊？怎么的了？谁都该死的。你最该死！我这空调已经开到16度，不缺锅，就是因为外面太热了。斌哥告诉小杨一声，我把空调外机的前面转给他，你把空调外机卖了是吗？你拿我当接娃了是吗？我说这补不了，人家都说了。我问你，我这空调外机哪儿去了？他瞎说呢，我没卖，我没卖他，不是直播间的人呀。你怎么知道他不来直播间？那不还是卖了吗？对，告诉你了，看见吗？买完外机，他把内机再卖了。要他告诉你，咱得换个内机，这样循环往复，你这屋永远凉不了。要不明天开始你们俩上班来这屋里谁也不许开空调啊？为啥？一直等到晚上我们带货时再开，这样的话屋里可能会凉快点。那不可能，你晒一天了，你再开空调肯定拉帘儿。哪有窗帘？都你俩带货，这有个窗帘，别的地儿哪有窗帘啊？买去，拉帘儿不许开空调。我天天我这点技术，我都怕别人爬窗户取去。我把我那电脑屏幕我装了个反馈膜。哎，他把空调外机卖了，他买反馈。你是反馈外面谁看你？你不怕吗？看片让我们看见吗？他买反馈膜，电脑的个反馈膜，试音嘛，你得试音嘛这。和这屋他最灵，他天在屋装啥冲浪啊？哎，吃喝就大往家了，公司有点嘛就卖。哎，他这屋他最坏。